首先，我们看一下 FX5 有哪些接口。电容话筒接口、耳麦接口、耳塞接口、耳机接口。然后是充电接口、TF 卡接口、线路输入接口和手机音频接口。其中 TF 卡接口需插入预设好的音频文件的 TF 卡后，才可使用我们下面要介绍的快捷音效与快捷音乐。TF 卡里面快捷音效文件夹必须命名为01，快捷音乐文件夹必须命名为02，普通播放的音乐文件夹命名为03。01快捷音效文件夹内的音乐名称前必须加上数字，例如001加歌曲名。同样，02快捷音乐文件夹内的音乐名称前必须加上数字，例如001加歌曲名。快捷音效和快捷音乐文件夹每次可放置12首歌曲，供 FX5 识别。接下来我们来了解一下 FX5 的按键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面板上的辅助音效、快捷音效、快捷音乐这3个按键。当按下其中一个按键，使该按键灯闪烁，我们便可以通过数字按键1至12选择所需要的音效或者音乐。比如我们现在按下辅助音效按键，再按下数字键1，便可以使用周星驰效这个辅助音效了。然后我们再看到混响、变音、电音这3个按键，当按下其中一个按键，使该按键灯闪烁，我们便可以通过数字按键1至12选择所需要的人声特效。其中混响可以与变音或者电音同时使用，变音和电音不能同时使用。比如我们现在按下变音按键，再按下数字键11，便可以使用机器人声音效果。另外我们看到变音与电音按键下面各有一个手型按键，当电音或者变音开启时，持续按住此键对应人声特效关闭，反之开启。我们来试一下。比如我们现在选择了电音的时候，再持续按下这个相对应的手型按键，就可以使用电音特效关闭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下这4个小三角形按键，分别可以调整话筒音量和播放音量。之前也有提到 TF 卡分3个文件夹，接下来右边和左边短按上一首，长按上一目录，短按下一首，长按下一目录的按键可以调整03文件夹音乐播放的顺序。中间暂停和播放按键可以控制快捷音乐和03文件夹音乐的播放，重播则只能控制03文件夹的音乐。最后一排按键则是控制内麦开关、长按话筒静音、混音开关、快速闪避和长按慢速闪避按键。首先使用手机音频线，一端接在 FX5 手机音频接口，另一端接在手机耳机口。然后话筒接在电容话筒接口，耳机接在耳机接口，或者直接使用耳麦接在耳麦接口。通过 FX5 播放辅助音效和选择人声特效。比如我们现在选择变音特效，再按下辅助音效按键，
我们就可以在变音的情况下使用1至12个辅助音效了。直播时，我们可以播放手机自带音乐或者直播平台提供的音乐。首先，使用手机音频线，一端接在 FX5 手机音频接口，另一端接在直播手机耳机口。使用 3.5 毫米音频线，一端接在 FX5 线路输入接口，另一端接在伴奏手机耳机口。话筒接在电容话筒接口，耳机接在耳机接口，或者直接使用耳麦接在耳麦接口。通过 FX5 播放辅助音效和选择人声特效，比如我们现在选择混响效果，我们可以通过1至12按键来选择不同的混响种类。最后，直播时可以直接使用另一台播放音乐的手机来播放伴奏了。不管是双手机直播或者是单手机直播，我们都可以通过 FX5 播放辅助音效和选择人声特效。在插入 TF 卡之后，我们在直播的时候也可以选择 TF 卡内保存好的快捷音效01文件夹和快捷音乐02文件夹，伴奏也可以直接使用 TF 卡内保存的音乐03文件夹。比如我们现在调到电音特效，选择我们存好在 TF 卡内03文件夹的音乐，还可以通过上一曲、下一曲来进行选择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以上模式均可使用 FX5 内置话筒，但不建议与外接话筒或耳麦一起使用。